哎，哥，出事了，出事了！你快点来，哥！啥事啊，兄弟们？怎么了？有一个好消息和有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听哪个？那得听好消息啊！好消息热烧了，那坏消息呢？我掏你家冰箱了。哎呀，你咋老能找到我藏的肉呢？你别管了，肉都熟了，哥。熟了，快捞满了，来来。今天咋外面这么冷呢？哎，赶紧进吧，哥！来，冻坏了都。李德，你家肚包你先吃吧。说那话，你的不就是我的吗？是吧？赶紧吃吧。那哪天你从家里给我带点肚包肉吧。哎，我家的不香，还是你家的香。那快吃吧。来看苏哥家的肚包肉，都是真材实料的大块羔羊肉，瘦肉多，肥肉少。哎，这么蘸上，哎呀，来点小料啊。来点灵魂蘸料，哎，这么蘸上。这个肚包真的拉脆，真的太香了。哥，下次我给你多带点肉过来。行了，你快多吃点吧。